爸爸钱都花了，他办休学，然后自己呢从澳洲他没回台湾哦，怎么样？因为他小时候常去香港嘛，他跑到香港去，因为有一些朋友在那里，然后爸爸他们都不知道，都不晓得。你知道他跑到香港去，他怎么样？你知道吗？嗯，他去卖 DVD， 他去当临时演员，他曾经当过临时演员，是被华仔踹一脚的哦，啊，被刘德华踹过一脚的临时演员。那除了这个之外呢，他还当艺人的伴舞。他帮很多艺人当伴舞，所以他会跳舞，他还会跳舞，然后他还去当临时演员。嗯，你知道后来柯受良怎么知道他儿子回到香港呢？那时候其实黑哥也都在香港发展。对啊，有一天哦，看报纸，哎呦，这个帮黎明伴舞的人，这是不是我儿子啊？不会，他看到报纸杂志登出来帮黎明伴舞的，不是，他以为他在澳洲嘛，他都骗他回来骗他爸爸嘛，他是看到报纸周刊才知道说原来我的儿子在香港，而且还去当人家的伴舞。你想想看那时候的爸爸心里会多复杂，大受打击。我花钱让你到澳洲去念书，我叫你不准回来，回来就打断你的腿，你居然回来了，而且还跑去给我当人家的伴舞，真的超叛逆。你知道那时候柯受良觉得超丢脸的，我柯受良的儿子，人家会以为我是怎么样让你没有好生活过，是不是让你还要去当人家伴舞，他就找到柯有伦把他叫出来，你看到他拍桌大骂，你搞什么东西啊你。那个时候柯有伦知道爸爸很生气，他也不打算跟爸爸再辩驳，就是你要骂就给你骂吧，因为他很清楚他爸爸的个性，如果他在演艺圈没有闯出一番成绩，他没有拿成绩去证明给他爸爸看，他爸爸不可能答应让他进这一行。所以在那一次见面之后呢，他爸跟他讲，你再去伴舞给我试试看，你再去当领演给我试试看。但你觉得他会这样妥协吗？他当然不会，啊，当然不会妥协啦，他还是默默的去做一些他认为他要做的事情。哎，志伟哥，就在小黑哥突然过世之后呢，也让柯有伦一夕之间长大。他爸爸过世的时候，他才22岁。你知道黑哥他是骤逝的，他是突然休克死掉的，他一句遗言也没有留，一个遗书也没有留，他没有留给柯有伦任何的东西。你说钱呢，啊，应该赚不少钱嘛，你错了，他留给他虽然没有负债，可是有房贷。他们家呢，就是妈妈嫁给柯受良之后，本来妈妈是有在做上班，但是黑哥他闯出一些成绩，拍电影啦，这个飞车技术啦，甚至出唱片，有赚到一些钱，钱是买了房子，给他们生活费 OK， 但是妈妈不用工作 OK， 但是你说黑哥突然就这样走了，那时候柯有伦在演艺圈的成绩就也还就是没有太大的起色嘛，对不对？所以那个时候呢，他要不要一夜长大？他当然要。爸爸走了，什么都没有留，只有留了房贷，一个月他们家的开销20万啊，这么多，哦，因为房子很大嘛，光房贷就要10万块了。弟弟妹妹要念书，妈妈要生活，所以他告诉自己说，这个时候我已经不因为。我刚讲了，他出道人家都说你是柯受良的儿子，啊，是小黑的儿子，照顾一下啦哈。然后呢，啊，这个是柯受良的儿子，要怎么样怎么样啦，他觉得他是活在爸爸的光环，但是现在爸爸走了，这个光环不在了，他要怎么办？他自己讲说，那个时候他要扛起这个经济的重担。对，因为他说爸爸曾经告诉他说，爸爸活着的目的是什么？因为他要去赛车嘛，好，要去飞越黄河，妈妈叫他不要去。你可不可以不要去？你看看你家小孩这么小，因为他跟他弟弟差10岁哦，差很多。对，柯有伦跟他弟弟差10岁哦，妹妹跟他差3岁哦。妈妈说你一定要去飞跃吗？你有没有想过这一家老小？柯受良跟他说，我不去飞，我们哪有钱可以生活？我不去这样做，我们要靠什么？所以那个时候，他们都没有想到柯受良居然不是在飞车的过程当中失去生命，而是在一个睡梦当中，哇，天气太冷了，猝死。他们都没有想到这样，所以当然对他来讲打击非常的大。那个时候哈，他说他要扛起家计嘛，所有工作都去试。这个角色不怎么样，我来演，因为我要赚钱，对不对？没办法。然后呢，这个商业没有人要接，你说10000块，我去唱。他愿意这样去做，甚至那时候很多父执辈就觉得啊，你知道那时候黑哥哈，他办这个告别式的时候，因为宪哥他们帮很大的忙，我还记得在中影办的。然后那个时候我去采访的时候呢，我看到这个黑嫂当然是非常难过。那时候看到柯有良，他一点表情也没有。我们那时候想说，是不是他跟他爸爸的关系很疏离？为什么一滴眼泪也没有？就是你会很难想象，像我爸过世的时候，我看到我爸的遗容，我是痛苦到不能自己，我无法理解为什么柯有伦一滴眼泪也没有。难道小时候跟爸爸聚少离多？难道你爸爸以前在你叛逆的时候
就是曾经他认为啦、嗯、那时候是打压过他，嗯，你对你爸就没有感情吗？后来我们发现错了，因为他回到家里之后他崩溃痛哭，他到那个地方他不相信他爸爸死了，他觉得这根本是一场戏。嗯，那时候他才22岁、嗯、他回到家里之后痛哭，黑嫂说他哭了一个礼拜、嗯、然后都关在房子里面不出来，但是他那时候是在想爸爸走了我要怎么扶起这个家、嗯、所以那个时候其实很多父子辈的人看到他就是要扶他一把嘛，爸爸走了他还是活在光环之下、嗯、缺钱嘛，我给你多少钱，给你钱资助你们，可是人家能够资助你多久呢、嗯、对不对？所以他跟自己讲说他一定要站起来、嗯、他要跟他爸爸一样，他拼了命拼死要赚钱、嗯、他让妹妹去就完成学业，他妹妹现在当然嫁到香港去嫁得还不错、嗯嗯、他弟弟呢他让弟弟到国外念书，他跟他弟讲说、嗯、爸爸之前给我的、嗯、我一样要给你，所以他弟弟到国外去念书，他一肩扛起就是家里的经济重担、嗯、所以我觉得就是说对一个年轻人来讲那是非常不容易的事情、嗯、是不是、嗯、他讲说哈、哦，他说他其实啊在爸爸过世之后那些日子很多人都在好像是在施舍他的，哎呀给你这个通告啊给你这个工作啊，他不想要活在这个光环、嗯、但是他又觉得小黑是他爸爸是事实啊，这是抹灭不掉的、嗯、他甚至在那个时候你看他出了4张专辑演了8部连续剧要红不红的都没有什么起色，然后甚至有一阵子他说他最长呢有7个月没有任何工作、啊、都在吃老本，那时候他甚至得了恐慌症、嗯、忧郁症、嗯、他觉得自己怎么会一事无成、嗯、他怎么对得起他死去的爸爸、嗯、他觉得他没有拿出一点成绩给他爸爸看、嗯、那后来呢当然就是说不断的努力去找，那个时候他在意志消沉的时候齐秦、嗯、跟他讲说你真的很没有用哎、欸嗯，这不是我认识的小黑、嗯、你不是很像你爸不认输吗，不向命运低头，你怎么会意志消沉到这种地步、嗯、就是齐秦的一番话把他打醒了，他告诉自己说他要重新再开始，所以他那时候有沉淀，他去学表演，他去看很多的电影、嗯、去揣摩很多的演技，那当然后来他接到了，你知道第一次本来他要演那个9把刀的电影，你知道、哦、真的那些年我们一起追的女孩、哦、本来找他，本来是要找柯有伦演、嗯、但后来也是找另外一个姓柯的，对，柯震东，没有找他演，他错失了一次可以大红的机会，那是多垂心肝、嗯、你知道那时候去看的那个剧本，他觉得说这个好像不太是需要演记得那一种戏、后来还好冯凯导演找他演了正头哇，正头你大家知道哈、哦嗯，这部戏哇超红代表作，对他终于有代表作、嗯、而且电影的主题曲也是他唱的，所以现在他又主演了一个偶像剧的男主角，嗯，他告诉自己说老爸我做到了、嗯、对不对、嗯、我做到了，因为别人不会再讲说你是柯受良的儿子、嗯、而是一个亿万票房的男主角、嗯嗯、叫做柯有伦，对 我让大家看这个、嗯、我看了之后很感动，我现在讲到起鸡皮疙瘩、嗯、你看他的手臂，他这边有一个刺青，爸爸对不 对这个是黑哥柯受良的刺青哎、嗯，而且你知道你们印象当中的柯受良他不是跟华仔有唱过什么、嗯、跟吴宗宪有唱过笨小孩有没有，那个歌大家印象很深刻吧，其实柯受良是会创作哎，他有一把吉他啊，对，所以柯有伦说爸爸留给他的除了房贷还有一把吉他、嗯、就是让他自己知道说我要在创作这条路继续下去、嗯嗯、所以我觉得他的故事其实很感动人，而且我觉得也有一个就是让大家看到一点，就是说有时候努力不见得会成功，但是坚持一定有成功的机会，对，我相信柯受良现在绝对是以他儿子为荣的、嗯、好不好，那最近呢也是话题人物的柯文哲医生呢，他跟爸爸儿子之间也是充满许多故事的，是梅姐，对，我们先说柯文哲医师，因为最近他在民间人气很高，嗯，我们也知道呢他是台大的名医，台大创伤部主任、嗯、因为最近很多人会问他说你要不要参选台北市长，对，他就说我要回去问爸爸，因为他突然提到柯爸爸说他 嗯就有点吓一跳，说以柯医师目前的年龄跟成就还要问爸爸吗，为什么还问爸爸呢、嗯、好，那我们就了解他跟爸爸之间的这些，你知道我刚刚讲了父子之间的爱恨情仇、哦、故事非常的高潮迭起，我先介绍一下柯文哲医师，嗯，35岁的时候他就做了台大的主治医师、嗯、跟加护病房主任、嗯、那台大100年来、嗯、只有出这一枚
就是35岁可以当主治，对，主治医师是很大了，对，通常都比较。柯文哲说呢，他这辈子只有一个工作，所以他的履历两行就写完了，就台大的主治医师跟台大住院医师，就这样，就这样。好，然后他说呢，他从小到大，没有考过第二名。哇塞，都第一名吗？包括在台大念书的时候，他说他在台大，你知道在台大光台大医学院念书有多辛苦，对不对？第一名很难吧？不是，是每一次考完试的时候，大家都在问一件事：这是第二名是谁？永远没有人想问第一名。台大医院的那就是那个医学院那段时间不用问第一名，他这么优秀哦，怎么会有人这样？怎么可能呐？对不对？了不起，对不对？这辈子医学院对啊，35岁，我刚刚讲35岁，他创下台大医院成立100年以来的第一例嘛，这么年轻的主治医师，10年之后，他45岁，距离现在也是10年前了。柯文哲医师呢，在一个周刊上面写了一篇文章，叫《回家的路太远》。你会觉得为什么一个45岁功成名就，收入这么高，成就这么高，社会地位也很好，妻贤子孝。他有一个儿子一个女儿，他的太太也是小儿科医生。我现在问大家，这个人生胜利组，他是有哪一个缺憾？他有什么？我现在问大家，我觉得应该他说我不想回家。为什么？他从小啊，因为他的曾祖父过去他们家是228的受难家属啦，那他的爸爸其实在就是等于是工作上有一些成就，所以家庭经济环境很好。那柯文哲医师呢，有一个妹妹还有一个弟弟，他爸爸就是个典型的虎爸，一路打到大，一直打到柯文哲医生已经在台大当实习医生的时候，他爸爸拿棍子来照打。已经这么大了，还在打，有点夸张吧？对啊，所以他现在要不要选？他当然要问爸爸啦。你知道吗？他考大学的时候，我刚才讲了，从小到大所有的志愿自己不能填。爸爸这志愿表，他爸爸拿来帮他填。柯爸爸填，除了台大，你不要考虑别的，台大医学院，台大医学院好。爸爸决定，所以爸爸就决定了他做什么做什么做什么，甚至于那他一路都很顺嘛，对不对？都第一名，台大毕业的时候就去台大实习，对，很妙了。他第一天去台大医院上班当实习医生嘛，他爸爸还拎着包包也到医院了，就帮他跟大家稍微 social 一下哈，这我儿子，然后他就跟儿子拍拍儿子说，儿子，对，我就去做。不用担心，挺直你的腰杆坐，因为爸爸把你退休金都准备好了，不要跟人家收什么，你知道哈，收礼什么都不要啊，挺直腰杆，因为爸爸这一笔的退休金都已经存在银行了，虽然小时候想用就用。爸爸虽然对他这么严格，但爸爸其实也很挺他耶。你觉得他这样他快乐吗？好，第二件事情，他说他的婚姻啊，该不会也是爸爸帮他决定的吧？妈妈帮他相亲的，是所以妈妈决定相亲的日子，他就去了。结了后不，他还没说好不好，妈妈就说好啦，结婚。所以妈妈安排跟小儿科医生就结婚了。他的一辈子不开心吗？不是，重点又来了，所有东西都不是重点又来了。结完婚之后，有一天他老婆跟他讲说：“我怀孕了。”好，连怀孕了、生孩子、什么时间生，老婆都决定了。都不是他决定的，没有。他这一辈子，我觉得别人帮他决定做的事情。所以他难怪不想回家。对呀，他说啊，他说45岁那年哦，他说他一直认为说，既然爸爸都帮我都准备好了啊，妈妈也帮我决定这婚姻也还不错，啊，太太也帮我这个孩子都照顾得很好。说实在的哦，他的人生都人家照顾，可是还都很顺利耶，怎么都没有出状况哎，对，都没有。太太好得不得了，哎呦，儿子女儿也都有啦，是不是？他说他一直觉得呢，他当医生嘛，就是要去救所有